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9月28日，歡迎嚟到英國時事10分鐘。依家一齊睇下英國剛啱有咩新聞。首先係 BBC 網站嘅消息。第一則新聞 BBC 報導，司紀賢 Keir Starmer 緊批法拉奇 Nigel Farage 嘅移民政策種族歧視同不道德，英國首相需要時間兌現競選承諾。第二則新聞BBC 報導，多一人嘗試橫渡英倫海峽 English Channel 時死亡，今年至今已有至少27人因此喪生。事件發生於法國北部布倫 Boulogne-sur-Mer 附近。第三則新聞 BBC 報導，工黨承諾喺下次大選前，將於英格蘭興建3個新鎮，地點包括貝德福德郡 Bedfordshire 嘅 Thamesfoot 同北倫敦 North London 嘅 Cruise Hill。第四則新聞 BBC 報導，西米德蘭 West Midlands 嘅國會議員指，可能需要更多政府援助，以支持捷豹路虎 JLR 及其供應鏈。此前政府已承諾提供15億英鎊貸款。第五則新聞 BBC 報導，一名女子喺班伯里 Banbury 聖瑪麗教堂 St Mary's Church 嘅庭院內被一群男子強姦。泰晤士河谷 Thames Valley 警方呼籲目擊者提供線索。第六則新聞 BBC 報導，倫敦警方警告，敵對國家，例如俄羅斯 Russia 同伊朗 Iran 正招募年輕人進行破壞同埋犯罪活動，呼籲家長留意子女嘅網上活動。第七則新聞 BBC 報導，士塔斯特 Market 一間殯儀館發生火災，造成嚴重損壞，但殯儀館已確保逝者安全，已被恭敬地轉移到附近嘅地方。第八則新聞 BBC 報導，演員米高辛 Michael Sheen 透露，最初拒絕飾演前首相托尼布萊爾 Tony Blair， 因為當時同時要演出另一舞台劇，最終佢兩者兼顧，完成呢兩份工作。第九則新聞 BBC 報導，沃爾索爾 Walsall市長讚揚急救人員對一間外賣店懷疑一氧化碳中毒事件嘅反應，事件導致一名男子死亡，7人需要接受治療。第十則新聞 BBC 報導，英國威爾斯 Green Man 音樂節門票2鐘頭內售罄，明年3月公佈演出陣容，預計每日可吸引約25,000人入場。第11則新聞 BBC 報導，愛爾蘭 Ireland都柏林 Dublin 發現一男一女屍體，警方調查後估計死者係一對父女，事件震驚 Fingers 社區。第12則新聞 BBC 報導，英國首相司紀賢 Keir Starmer 拒絕排除預算案中增加增值稅 VAT， 並將矛頭指向法拉奇 Nigel Farage 的移民政策，指其帶有種族歧視意味。第13則新聞 BBC 報導，蘇格蘭黑幫衝突蔓延全球，杜拜逮捕多名黑幫骨幹成員，牽扯出持續25年嘅丹尼爾 Daniel 家族與里昂 Lyons 家族嘅血腥仇殺。第14則新聞 BBC 報導，英國伯明翰1895年足總杯 FA Cup 失竊案，當年偷走獎杯嘅賊仔自白，事件塵封多年後，真相終現。第15則新聞BBC 報導，英國卡迪夫 Cardiff 發生車撞行人事件，一名18歲男子被捕，涉嫌嚴重身體傷害同危險駕駛，一名行人重傷留院。第16則新聞 BBC 報導，北愛爾蘭 Whitby 醫院發生火災，消防員控制火勢，初步調查顯示火勢發生喺未用嘅建築物，病人服務未受影響。跟住到衛報網站嘅消息。第17則新聞，衛報報導，司紀賢 Keir Starmer 批評改革黨嘅移民政策係種族主義，認為法拉奇 Nigel Farage 嘅政黨會撕裂國家。第18則新聞，衛報報導，英國總檢察長 Richard Hammer 指出，右翼民粹主義威脅英國工人階級嘅法律保障，矛頭指向法拉奇同 Jan Reid。第19則新聞，衛報報導，法國 France 北部海灘發現兒童屍體，移於英倫海峽 Channel，
偷渡時墮海身亡，另有3人喪生。第20則新聞，衛報報導，英國平等及人權委員會 EHRC 就廁所指引引發英國企業憂慮，認為指引難以執行，或會對公司造成重大成本負擔。第21則新聞，衛報報導，報告警告，英國政府被促恢復選舉委員會嘅獨立性，以保障民主，避免未來極權政府濫用權力干預選舉。第22則新聞，衛報報導，司紀賢 Keir Starmer 抨擊法拉奇 Nigel Farage 驅逐已喺英國定居人士嘅計劃係種族主義，並表示工黨 Labour 將與民粹主義右翼展開世代鬥爭。第23則新聞，衛報報導，英國衛報 The Guardian 調查顯示，極右翼 Facebook 群組係英國激進化嘅引擎，助長種族主義言論及假訊息。第24則新聞，衛報報導，英國歌手 Lady Sifra 要求 Tommy Robinson 停止使用其反種族隔離歌曲，指呢種行為荒謬。第25則新聞，衛報報導，威爾斯補選或成英國政治轉變嘅風向標 Plaid Cymru 同 Reform 喺民調中領先，專家指或係煤礦裏嘅金絲雀。第26則新聞，衛報報導，工黨 Labour 雖喺大會上重建商界信心，高層質疑承諾合作嘅計劃冇下文。第27則新聞，衛報報導，衛報，英國極右翼 Facebook 群組助長激進化，散播反移民情緒及假訊息，對社會造成影響。第28則新聞，衛報報導，研究顯示，2024年夏季英國嘅騷亂事件中，涉及網上罪行嘅被告人，其社交媒體言論助長極右思想傳播，加劇社會分裂，引起廣泛關注。第29則新聞，衛報報導，英國工黨黨魁司紀賢 Keir Starmer 就1996年為父母購買嘅田地，被質疑涉及避稅，佢喺工黨大會上否認咗呢啲指控，並解釋事件嘅來龍去脈，試圖平息事件。第30則新聞，衛報報導，喺2024年，英國懷特島音樂節 Isle of Wight Festival 雖然入場人數下降，但憑藉 Pet Shop Boys 等表演，成功錄得340萬英鎊嘅盈利，並向其母公司派發260萬英鎊嘅股息。第31則新聞，衛報報導，英國諾森伯蘭郡 Northumberland 嘅國家信託會邀請藝術家利用被砍伐嘅 Sycamore Gap 樹木嘅木材，創作具有重要意義嘅藝術品，期望將失去嘅感覺轉化為希望嘅象徵。第32則新聞，衛報報導，英國歌手 Lola Young 喺美國紐約 New York 嘅音樂節演出時暈倒，事後佢透過社交媒體向粉絲報平安，表示情況 OK， 並感謝大家嘅支持。跟住到天空新聞網站嘅消息。第33則新聞，天空新聞報導，英國工黨黨魁司紀賢批評法拉奇嘅改革黨 Reform 嘅移民政策種族歧視同不道德，並強調呢種政策會分裂國家。第34則新聞，天空新聞報導，埃及摔跤手 Ashraf Miles 喺埃及洪加達 Hurghada 挑戰世界紀錄，用牙齒拉動一艘重達700噸嘅船隻，希望能打破世界紀錄。以上內容只係新聞標題，因為可能會有版權問題，我哋冇辦法提供每則新聞嘅詳細內容。多謝大家收睇點聽點講頻道，下次再見啦，拜拜。